honor to invite the parent of the graduating class to speak with us today. Let's welcome Grade 6 Parent Representative, Vivian Chung's mother.校长、郭先生、各位贵宾、家长、各位老师、各位最优秀的毕业班同学，大家好。我是 G6毕业生 Vivian 仲庭的妈咪。Vivian 从5岁进入亚伯拉罕 K1 就读，直到现在 G6 12岁，8年了，白驹过隙。这些年来，我最常被问到的问题就是：Vivian 妈咪 ，Vivian 升上小学后有办法兼顾中文小学和亚伯拉罕的课业吗？这点爸爸妈妈们放心哈。小朋友升上小学后，你送他来亚伯拉罕上课，学校会免费赠送3门课程，哪3门？时间管理课、品德教育课，还有什么？自信心养成课。小朋友都很聪明的，他为了想要做自己想做的事，为了想要看2个爸爸，想要拔香菇，想要玩电动，他自然而然就会学习懂得如何管理时间哦。所以他们完成功课之余，还有很多时间可以做自己想做的事。G6毕业班 ，Alice、文胜元、Brian、张黛宇、Kenny、廖彦明，他们都很喜欢打篮球，篮球打得相当好。张小哉。Matilda， 小哉，人如其名啊，小哉就是小书房的意思。他非常喜欢阅读。Ruby 吴艺珍、Quincy 杨舒涵，他们也都是阅读的爱好者哦。Terence 阙永轩不止英文讲得好，法文马一通哎，好厉害。所以爸爸妈妈们绝对不用担心课业无法兼顾，因为12年国教。今年私立小学直升国中的人数骤增，今年复兴国中只录取外考生38名，康桥国际班只录取17名。Vivian 今年报考了3家国中，复兴国中、康桥国际班、东山国中，报考了3家都被录取。那不止 Vivian， 班上同学其他的毕业班就是。G6毕业班的同学分别都考上了东山、复兴、康桥、延平、卫理，每一个都考上，证明亚伯拉罕毕业的小孩每位都是非常有竞争力的。最难能可贵的是，他每个各个谦恭有礼，充满自信。所以家长们绝对不用担心哦。那还有人会问我 ，Vivian 妈咪。听说亚伯拉罕很严格哎，小朋友有办法快乐的学习吗？有办法吗？没有快乐的学习，因为我们是有计划、有系统的学习，然后快乐的收获。Vivian 3年级的时候，我带他搭高铁回南部准备过母亲节，座位旁边坐了一位台湾人和一位外籍人士啊。那位台湾人跟我借《联合报》的头版，因为我很认真的阅读报纸，我没有仔细听他们在聊什么。那等到那位台湾人把《联合报》还我的时候，他指着《联合报》上面的照片告诉我，就是他旁边这位外籍人士。我一看，哇，不得了，她是美国总统奥巴马的竞选执行长裴西麦尔斯女士。爸爸妈妈，如果是你们，这时候有什么反应？对啊，赶快把小孩子推出来讲英文啊！此时不做，更待何时，对不对？我们赶快把握机会，看一下、验收一下我们英文的成果。那因为亚伯拉罕有深度又扎实的教学
麦尔斯女士对 Vivian 的英文程度印象深刻。在夏天的时候 ，Vivian 写了一封英文信，并祝她母亲节快乐。裴西麦尔斯女士一回到美国，也马上回信给 Vivian。Vivian 写一封，收到2封回信，一封是裴西麦尔斯女士写的，一封是裴西麦尔斯女士的女儿 Madison 写给 Vivian 的。我们到现在保持联络。Vivian 跟 Madison 他们也聊的，现在成为很好的笔友，都要归功于亚伯拉罕有深度、又扎实的教导。真的很谢谢校长郭先生哦，可以建立一个这么好的学习环境。最后，我以就读亚伯拉罕长达8年居留毕业生家长过来人的身份，诚挚地邀请各位爸爸妈妈，让你们的孩子继续留在亚伯拉罕这个大家庭，让他们和今天即将毕业的大哥哥大姐姐们一样，在亚伯拉罕一起有计划、有系统的学习，然后快乐的收获。谢谢大家。Thank you for sharing your experience with us, Mrs. Chung. We are honored to have another parent to share her experience with us. Let's welcome Stephanie Chen's mother. KG2 Stephanie 的妈妈，很开心今年是连续第3年在这个地方参加 Abraham Academy 的毕业典礼。去年我大女儿是 K2 的毕业生，今年接着小女儿也成为 K2 的毕业生。虽然今年的典礼不像前2年是由全校各个年级的同学都参与整个毕业典礼的演出，但是校方还是依旧很用心的策划这场很隆重又温馨的毕业典礼。所以在这边，我首先要先感谢学校这样子的用心规划。那回想起当时在为孩子找寻英文学习的环境的时候，其实我也参观了一些学校。那最后是基于认同校方的理念，强调培养孩子受约束、守本分、负责任这样子的态度，以及校方非常强调品德教育的这个部分。所以我们最后决定让小朋友来到亚伯兰这个很单纯，然后可以受到保护的环境来安心的学习。那我回想小朋友这3、4年来整个成长的轨迹，在学校教务处缜密的规划，还有老师的教导之下，小朋友对于英语的学习已经建立起一道蛮好、蛮稳定的模式。那虽然亚伯兰的小朋友在课业上的负担会比其他幼儿园或是上中安亲班的小朋友来得多一些，但是我每天看着小朋友都是用一种很欢乐的心情，很期待到亚伯拉罕来上课，很期待到学校享用午餐，吃学校的点心。我觉得这就是身为家长最快乐的事情。前一阵子 Stephanie 很认真的请求我们让他来上学校的 summer class， 而且他也愿意为了要来上这个 summer class，对于其他的活动，他愿意有所取舍。那甚至他也说，为了不想要请假缺席，所以他不想要出国去旅游。那看着他这么认真的跟我讲，其实我心里也还蛮高兴的。我想他真的很喜欢 Abraham， 才会愿意在暑假的时候还来学校上课。前几天我说毕业典礼的时候，我要上台说几句话。Stephanie 她马上就去拿来笔纸，然后很热心的用英语写下她要提供我参考的话。她说，Abraham Academy 是一所很好的学校，学校的老师都会教小朋友要守规矩，要排队，不能插队，要遵守规则与秩序。那我看到他这样子，我看到他这样写，我就其实发出了会心的一笑。
因为连这么小的孩子，他们都能够发现亚伯拉罕和其他幼儿园不同的地方，就是强调规矩与秩序，而且这还是他认为亚伯拉罕之所以好的首要原因哎。那很开心，小朋友在这边获得了很好的照顾。那在英语的学习方面呢，我觉得虽然亚伯拉罕教学的成效已经是有口皆碑、有目共睹的，但是我感受到校方还是持续在求精进，让好还要更好。怎么说呢？因为2个小朋友才差1届，那我就发现，这一届 K2 的用书和去年就有些不同。学校一直在为孩子寻找更好的教材，更深入、更广的，让小朋友认识这个世界，具有国际观，同时也能够很自然而然地产生环保的意识。我觉得这样的教材非常的好。那我也很佩服老师，能够对于年纪这么小的孩子，就能够把他们都教懂智慧用词这么艰深的内容。那我也很感谢教了 K2 2年的 Miss Lee。Miss Lee 她是一个很细心、很有耐心、做事很缜密、能够提供孩子很好身教的一个老师。而 Big Miss Wu 和 Little Miss Wu 也都是孩子们口中所称赞的好老师。那另外我特别要强调的是，我真的很感谢校方在品德教育这一块的用心与坚持。校方从校长一直到教职员呢，都是用一种很细腻的方式，对于孩子的行为举止在做观察与调整。所以我们将小朋友送到亚伯拉罕来学习，对于小朋友来讲，真的是一件很有福气的事情。最后呢，在这边我要恭喜所有 K2 和 Grade 6的毕业生，即将踏上第1个阶段的学习旅程。那在这边也祝福我们所有亚伯拉罕的孩子都能够持续快乐、踏实的成长与学习。谢谢大家。